对啊，拔琴键的时候，因为下排呢容易撞到这个木板，所以呢最少要用块毛巾这样垫着，这样钳子才不会弄花它。然后钳子呢不能直接咬琴键，咬琴键它会刮花音标，怎么办呢？用毛巾最少一层哈，就这样子，用毛巾这样，钳子的口嘛，钳子的口用毛巾这样卡住，然后再弄上去，再拔。但如果你直接拔呢，会很吃力的。最好是用个调音锤把那条要拔的琴键，比如说这条要拔的话，这样垫着。对准它，然后呢，用另外一个锤子把这个琴键敲到它接近出来的位置，是吧？再拔，这样没那么费力哈，这样就是顶住它，用另外一个东西，因为直接敲也是容易敲花面板嘛，所以这样隔住这样子，隔着一个东西再敲，这样子就不会敲花。好了，等你这样用个钳子，用钳子卡住这个口。卡住毛巾卡住这个钳子口，然后再拔出来。拔出来之后呢，安装的时候也是一样的。比如要安装的话，例如是这条琴键要安装进去，这样的，你会感受得到的，它这后面会卡住那个坡度位置。如果你直接这个时候敲呢，它会晃动，乱晃，就有可能乱晃敲不进去。那怎么办呢？要用手这样，用手对，用手这样子，扶住这里，要流出一些来，流出1厘米左右这样，然后再敲进去，它就不晃动，这样才能吃到力，要不然它会乱晃的。敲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就是用毛巾保护着下面。当然，如果你在膝盖上操作就无所谓。如果你在桌面上操作的话，桌面上不能有那种硬的杂物啊什么的，最好有毛巾或者软垫隔开，然后再这样敲进去就好了。我这里是大锤子，如果你没有那么大的锤子的话，那种小锤子，这种小锤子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它比较费劲。或者你去找一个大一点的，用钳子或者什么的来去砸一些，比如我这样握着，让它琴键、锤子握在一起，然后它就能吃到力了。这时候比如说用钳子来砸也是可以的，这样就比较好用力。好，可以了。